假设我们已经都做完了，因为这些内容的话，我们来去观看。刚刚我有给各位这一份简报的内容，那假设我已经都做完了，做完了以后呢，我现在是不是要想办法把这一个简报内容变成影片？我们来看看怎么做。首先点选档案，左上角这个档案，我们可以去把简报的内容变成影片。怎么做呢？点档案之后，这边有一个叫做汇出，汇出这边叫做建立视讯。那建立视讯这边，我就要请你们稍微知道几个很重要的一个，就是说视讯的大小。视讯大小在这个地方可以看到有一个叫做1280×720，这个1280×720叫做高清，高清。那个如果是 FD 的话是1920×1080，可是现在如果你买电视的话，大概我们都会买 4K， 所以您大概就可想而知哦，我们大概就是 1K 的那种影片， 1K 的这种影片我们叫做高清，高清。那当然啦，我们如果是以前我们放在例如说以前我们看一些什么 DVD 啊，好，可能它是稍微更低一点的解析度，我们都还可以接受。那你有没有发现到这个可吸式装置，可吸式装置就像我们的手机，就算是可吸式装置，它的解析度更低， 424×240。那我们因为制作的影片是要放在 YouTube 上面，所以我还是建议你们是选择这个1280×720，也就是这边不改。再来，每一张投影片，每一张投影片这边是不是会看到 05.00？ 这个5是指5秒的意思，那后面是不是会有0000102003？最多到30，它的意思是说一秒跑多少格。那在这边预设的话，我们要看说它输出是为了否什么使用。好，像我们否这个 HD 的使用的话， HD 的显示器它是一秒跑30格。好，所以在这个地方呢，可能到时候会看到什么 05.01 05.02， 但是不会看到什么 05.31， 它最多只跑到30。好，那也就是一秒切分成30格的意思。好，所以这边我们可不可以一张投影片跑4秒？可以，你就这边直接往下降，它就变成 04.00。然后接下来呢，这边其实都不动了，就是我们先做预设的5秒跑一张投影片，5秒跑一张投影片的方式，然后点选什么建立视讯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刚刚简报所在的位置，这边就可以帮我们顺利的产生那个 MP4 的影片，所以在这边我们就点一下储存。这样子的话，稍微等一点点时间，在这边可以看到它正在处理，正在建立视讯，然后把这部影片呢做出来。所以你一定要等它跑完。那请问一下，总共这边我有几张投影片？11张，一张是不是5秒？所以大概准备了55秒的影片。那建议各位，我们制作的影片呢，大概我的经验告诉我，大概三分钟以内是人家观看的极限，而且很多人大概在1分30秒到2分之间就不看了。你应该知道，就是说当我们今天我们去查询等待那个网页的画面，如果等5秒它都没有跑出来，我们就直接关掉。可是如果这部影片如果它没有兴趣，它可能3-5秒它就切换到别部影片，但是如果他有兴趣，他可能要不就是调快速度来播放，要不大概就会看到哇这么长的影片，他可能就会直接用快转的方式，就是调到例如说10秒钟之后20秒之后。我们这样是不是做好了这部影片？我们来去观看一下
自己的这个地方，是不是多了一个使用手机下载 YouTube 的影片，您可以快速点两下来去观看一下这部影片。这就是刚刚的内容，可是现在是不是没有听到声音，对不对？会觉得、哦、影片好像有点干干的。好，没关系，等一下我们再讲配乐的事。但是我们先把这部影片做好，怎么做呢？就是请点选档案绘出，绘出里面请选建立视讯，建立视讯，然后请点建立视讯。好，请你们现在动手做一下建立视讯，也就是建立影片，